祝你平安，朋友。啊，我一直在等你呢。我们会再见面的。我很荣幸。一路平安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我离得太远了。
太远了。愿风指引你的道路。你好，旅行者，我们的祖先会保护你。你是 New Daddy。愿星辰指引你的道路。你来这里有什么事吗？
终于醒来了。